今年我又到地里面来套袋了。你看现在这果子蛮大了，这个小鸟啊、蚂蚁、老鼠啊，都开始来吃这个果子啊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原来这个套袋有2个品种啊，套袋了。你看一下这个，这是无纺布的，看顶不住啊，老鼠、小鸟咬了一个洞，然后蚂蚁就爬进去了。无纺布顶不住啊，这个是一个尼龙网袋啊，这个就比较坚韧啊，这个材料，看一下啊。不过的话，还是老鼠要咬的话是可以咬得进去，我们还要放那个驱鼠药。看一下这个果子，你看那么大的果子被咬断了啊！看这个头这里，老鼠咬断了，真是可惜啊。再过2个月，这个果就要成熟了。你看一下，现在果子蛮大了。看这里几个袋子，我全部都要换成这个尼龙布网袋。看一下这里，今天拿过来，全部都要换。这些是套好的啊，好了，马上要开工干活。兄弟们，又过了1周的时间。我们来看看这个1周时间椰枣有什么变化，看一下颜色是不是更深啊、更红啊？颜色越红它就越甜哦。你看这个就红透了，看到吗？不过还没有完全的成熟哦，这一个红到发紫才是成熟。你看这一串开始就很漂亮了。这一个我上个视频说的还有点青，你看现在的还是。看起来这是2号，刚才这个是1号。我们看一下啊，最迟的这个8号，在下周的话，这串也会变成这样子了，而这一串会更红。你看一下，漂亮吧？我们去看7号。哎呀，7号每次我都想拍呢，因为真的是很大一串。看7号，这串，你看，就在旁边，你看这一个那么红，然后这个还是那么青，这个就是授粉的先后顺序不同啊造成的。漂亮吗？这一串的话，大概有20来斤我们去看那个黄色的。这一串也开始变色了因为这一颗是第1年结果，然后它又结的果又比较多，你看一大串了，它的单个就比较小了，单个的果就小过了。这个是地里面果子最小的一颗现在然后有的兄弟问我为什么不倒袋，我是为了拍出来给你们看清楚，然后把袋解出来了。你看这个就是倒袋状况下的，这个还只是套了1层哦，外面还没有套那牛皮纸，大了还要套那个牛皮纸。不倒袋的话有多少都不够小鸟吃的。你看黄的这个更加颜色更深了，看吗？会好漂亮。还有2、3周就可以吃到新鲜的椰枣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子了。